本期爆笑体育将带您去认识一位冰球场上的保龄球运动员，还有一位拿棒球弹你们家汽车玻璃的棒球高手，以及袋鼠界的拳王泰森。有时候你不得不忍受队友的香港脚。在从事体育运动的道路上，人人都有可能碰壁，一切精彩尽在本期爆笑体育。爆笑体育让您笑不停，欢迎收看新一期的爆笑体育，这里是大型体育生活服务类节目，主持人脸比较大的爆笑体育，我是王涛。本期节目之前呢，收到一个观众的来信说，看爆笑体育的时候一定不能够吃饭，的确是把你手头的粉红苹果、李子、李子、荔枝、梨放下来收看我们的节目。也有观众问了说，你的嘴为什么能够做到这么快的，在节目当中为什么有那么多的体育贯口，其实就是每天早上都要报数。怎么报数呢？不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而是要抱着一棵树开始练声。比如说读报纸、读绕口令、读顺口溜，教您一个从最基础的开始练起。我们开始练的就是吊到底倒打特倒特倒胎雕左短刀挡推顶打短刀吊踏到得到倒打倒，还有什么八百标兵奔北坡、炮兵并排北边跑、炮兵怕把标兵碰、标兵怕碰炮兵炮，这都是最基础的。如果您想练体育贯口的话，也教您一个，那就是梅雷莱斯和拉米雷斯的故事。梅雷莱斯把球传给拉米雷斯，拉米雷斯回传给梅雷莱斯，梅雷莱斯和拉米雷斯做了一个二过一配合，到底是梅雷莱斯控球还是拉米雷斯控球呢？当然这还不算更高级的，如果这一关您也过了，不妨练我经常说的那个迅雷不及掩耳盗铃儿响叮当，人不让世界充满爱你，没商量商量因我爱你，在擦枪还好妈妈再爱我一次之事冲了进来，这也是一种贯口的表现。当然在天下足球的演员的自我修养里，我曾经来过一段，打南边的那个卡卡，北边的那个凯塔，卡卡碰了凯塔，凯塔立刻倒下，裁判看见卡卡碰了凯塔立刻刷卡，也不知道是卡卡碰了凯塔还是凯塔碰了卡卡，卡卡说自己很冤枉，凯塔说自己能得奥斯卡。来，就是这么练出来的。贯口完全靠我们生活当中的死记硬背加上勤学苦练，如果您也练得一手好贯口的话，不妨把您的视频和音频发到我们的邮箱中来，和我们一起互动交流。好，下面进入本期爆笑体育正片环节。首先我们来认识一位棒球场上的传奇，他的神奇之处不是神奇的成功接球，而是在成功接球的同时还成功地吹出了泡泡。吹个球，吹个打气球，吹个球球玩球球。我有一匹很棒的赛马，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太爱吃树叶。昨天晚上我做梦，我的爱马对我说，给我换双马掌吧。挑选赛马时最重要的一条标准就是胆大，因为胆小的赛马总喜欢在障碍前急刹车。后来我终于找到了一匹勇敢的赛马，它英勇地跨过了一个障碍，两个障碍，哎，等等，你怎么把我甩下来了？如果你的爱马拒绝跨越障碍，你可以先安慰性地让它后退，然后准备重新匹配。弗兰克一家最近排练了新的集体舞，全家四口人，对不起，是全家五口人都参加了演出。好，孩子们跟我一起来。杀不起，真的杀不起，爱情不是你想买想买就能买，你在仰望月亮之上，我用什么把你留下来留下来。哎呀妈，这家人四首歌当一首歌唱，来，马是用来骑的，不是用来跳舞，帮我上去。咋回事啊？你看其他选手都已经上马了，他们都走了，快快快，来俩人。哎呀妈，你们这劲儿也太小了，再来几个人呗。哎，比赛都开始了，我还没上马呢。